你获得变身迪迦、雷欧、特利迦与奈克瑟斯的能力，在杰德的世界里进行人道主义革命。如今小鹿在得知自己是工具人后，整个人都不好了。你当即放出一段视频，上面显示的是雷欧悲惨的一生，故乡被马格玛星人入侵打爆，孤身一人流落地球，开局怎一个惨字了得！看到这，小鹿稍稍解开了点心结，而接下来的内容更让他揪心不已。在如此悲惨的背景下，雷欧不仅每天要面对宇宙人和怪兽，作为人间体时，也要面对拐杖星人还有他的吉普车怪兽。他怎么能这么惨啊！当看到这一幕时，小鹿彻底绷不住了。你拍了拍他肩膀，现在你觉得自己的遭遇算什么？小鹿点点头，没错，跟雷欧比起来，我的遭遇只能算个嘚儿。我要跟他一样与命运对抗。你微微一笑，看来小鹿与贝利亚虽为父子，但终究是克隆的，区别还是很大。不像赛罗那个兔子，身上除了有赛文的影子，还有金骨桥的。至此，你在星云庄住了下来，期间还带小鹿去宇宙挖金矿，解决了财政危机，并给了一枚生命之果，解决掉他体内基因缺陷的问题。现在只要等待拥有利特鲁之心的人出现，让小鹿去收集，就可以完成支线任务2了。至于救赎福井出 K， 不知道物理超度算不算一种救赎？几天后，小鹿与你来到仓库找9米青熊，现在他有点苦恼，不知道为啥艾莉这孩子能喷火。你知道这是利特鲁之心赋予的超能力，对普通人来讲就是灾难。突然达达冲了进来，想要直接带走艾莉，9米青熊吓得是不知所措，唯独你很淡定，抄起棒球棍就抡。达达做梦都没想到会有地球人如此猛，没一会儿棒球棍被敲断了10根，达达也彻底晕了过去。你拍了拍手，区区一个达达而已，也就能欺负赛罗。正说着，便听到外界的呼喊声，众人跑出去一看，是前几天的骷髅哥莫拉。小鹿疑惑，他不是被我消灭了吗？怎么还？突然他想到你昨晚所说，这个怪兽是福井出 K 变的，为的就是获得利特鲁之心激活的奥特胶囊，遂跑到后门掏出升华器。じーっとしててもどうにもならね呲啦一声，光芒大盛，你看到一个银红相间的光之巨人降临。贝利亚，不对，是杰德的原生形态。你惊了，没想到生命之果治疗了他的缺陷，还觉醒了原生形态。此时哥莫拉体内的福井出 K 也很懵，眼前的奥特战士除了颜色外，完全跟贝利亚大人一模一样，怎么可能？这个克隆体不是有基因缺陷吗？他怎么会变成贝利亚大人的样子？不可以！伴随着怒吼，福井出 K 冲了上去，与杰德战至一团。看到这情况，你似乎找到了完成救赎福井出 K 的办法，但得先结束这场战斗，遂找到艾莉。小妹妹，你是不是想奥特战士获得胜利？艾莉点点头，那你就祈祷，用心去祈祷，奥特战士就会获胜了。闻言，艾莉双手抱在胸口，闭上了眼睛。没一会儿，一道光团从她胸口飞出，落入了杰德的计时器之内。福井出 K 注意到后，意识到目的已达，开始放海战术。下一秒，杰德轻松推翻对方，并赏了一顿毒打。小鹿懵懵的，难道我变强了？接着按记忆中的方式凝聚一道能量，地丝修木光线，唰！骷髅哥莫拉产生了剧烈的爆炸，其中有一道绿光落在郊区内。你当即前去追击，从储物空间里拿出一把洛阳铲，将强力力量融入其中，双腿猛地一蹬，福井出 K， 让我代表月亮消灭你！此时福井出 K 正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，虽然有些意外，但计划依旧很成功。小鹿身上的奥特胶囊被激活了，贝利亚什么？很快您就可以砰！话未说完，他就倒在了地上，浑身不断抽搐，隐隐约约还听到一个自言自语的声音：不会下手太重，把他给打死了吧？你紧忙取出一张镜面封印卡，将其封在里面，待我以后每一种救赎方式都试一试，包括肖申克的救赎，实在不行那就走物理超度。星云庄，小鹿见你回来很高兴，哥，我已经知道怎么激活奥特胶囊了，下次见到福井出 K 一定能更快的打败他。你笑着拿出那张镜面封印卡，不用了，福井出 K 已经被我抓到了。透过镜面，福井出 K 正静静地躺在里面，抽搐。哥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你拿出一把洛阳铲，就敲了他后脑勺一下而已，区区致命伤，没大碍。一日，你带小鹿享受了下生活外，还把星云山庄的人工智能莱姆整合成了实体化。做完这一切后，发现福井出 K 醒了，这是什么鬼地方？快放我出来！我怎么会落入他手中？如果我被抓了，贝利亚大人的计划也会因此中断。念及此，福井出 K 露出和善，你的父亲是贝利亚大人，我知道这
拯救他的办法，快放我出去！这话直击小鹿的命门。从小到大，他都想知道自己的父母是谁。现在爸爸是个魔头，那只剩下妈妈了。冷静片刻后，小鹿直视辅警出 K， 我父亲是贝利亚，那我妈妈是谁？闻听此言，辅警出 K 麻了，你也懵了。对呀，就算小鹿是克隆体，也需要卵细胞才能产出。之所以存在基因缺陷，是因为卵细胞使用的是一个人类。说啊，你倒是说啊！小鹿紧紧抓住镜片。此时此刻，辅警出 K 很想来一句：“我就是你妈！”但自己是个纯爷们儿啊，说出去都没人信。况且当初人类的那部分是贝利亚提供的，自己是真不知道。你在一旁猜测起来，不会是玛丽吧？那剑岂不是头顶一片绿？想到小鹿变身需要初代与贝利亚，难道说是初代？越想越离谱。小鹿见辅警出 K 不说话，气得将镜片摔在了地面上。你紧忙捡起来塞到口袋里。别担心，贝利亚曾是星云庄的主人，莱姆说不定知道。对呀，小鹿眼前一亮，当即跑去问莱姆。望着他的背影，你忽然想到一个人，十亿亚留伊，原剧情中贝利亚附身的著名女作家。遂先调查出他家地址，到那里剪了一根头发回到星云庄。正好小鹿刚刚问完莱姆，对方回答令他十分失望，您的权限不足以访问。于是你把头发递给莱姆，那就请分析下这玩意儿与小鹿的 DNA 对比。莱姆双目微微发光，扫描起来，在虚拟屏幕上进行对比，最终确定了小鹿与头发的主人存在血缘关系。此时此刻，有人欣喜，有人惊恐。欣喜的是小鹿，这个叫十亿亚留伊的作家是我妈妈，太棒了，我有妈妈了。而惊恐的人是你，贝利亚玩的也太花了吧，父兼母职，又当爹又当妈的，这信息量太大了。就在这时，口袋里传出辅警出 K 的声音：“放我出去！”你掏出镜片，怎么你也想看看小鹿的妈妈？他妈妈？辅警出 K 一愣，当看到虚拟屏幕时就明白一切。没想到真被你们给找到了。小鹿眼里闪过泪光：“平安哥，我想去看看他，可以吗？”此话一响，辅警出 K 呆滞住了。平安，你就是陈平安？你认识我？你愣住了。我应该没告诉过辅警出 K 自己的来历啊。原来这就是你的真实模样，一个地球人，那落入你手中不冤。你更加不解了，说为什么你认识我？谁知辅警出 K 不再说话，没办法，你只好问莱姆：星云庄里有记录我的资料吗？莱姆面无表情的释放资料，有姓名陈平安，性别未知，曾在贝利亚入侵光之国时变身成不同奥特战士与之战斗，最终抢回了等离子火花。静，整个大厅死一般寂静。良久，小鹿呆呆发问：平安哥，原来你也是奥特战士？你也才醒悟过来。对呀，系统说过副本联合了，也就是说这个世界是当初文官赛罗延续下来的世界。小鹿见你不说话，再次发出疑问：平安哥，你是回想起来什么了吗？你笑了笑，没事，先去睡觉吧，明天我带你去见妈妈。好耶！小鹿蹦蹦跳跳的离去，一夜无语。小鹿一觉醒来，发现一道倩影出现在饭厅门口。你是谁？为什么会在星云庄啊？小鹿，我是佩佳。佩佳，你是女孩子？良久，你与小鹿也接受了这个事实。佩佳果然是个女孩子。正感叹着，发现监控画面里出现一名不速之客——鸟语来叶。曾经他身怀利特鲁之心，与父母外出游玩时遇见骷髅哥莫拉，为保护自己，父母都死于非命。来叶也在晕倒前最后一刻看到怪兽变成了一个人。辅警出 K， 虽在听闻这城市出现骷髅哥莫拉后，便只身前来寻找。你正打算出去打个招呼，却发现屏幕上又出现两个熟悉的面孔：艾奇、蒙亚与泽娜。你更加疑惑了 ，AIB 特工他们怎么也来了？正想着，来叶已经将长剑架在蒙亚的身上，你怎么跟宇宙人混在一起？是不是跟辅警出 K 有关系？话音刚落，泽娜一脚踹在来叶的腰子上，旋即来叶与泽娜打了起来。蒙亚则在一旁大喊：“住手！你们不要再打了！”你正津津有味地看着女主掐架呢，只见小鹿居然搂着佩佳走了过来。我操，跨物种的爱情！